Hello， 道琴。那我们今天转一下我们的皇室战争啦。那最近的话，基本上啊，我们这边这个皇室战争是直接送了大家一只全新英雄，也就是哲明超喜欢的那只小王子。我就没想到，居然登录就可以领，太爽啦！然后这边的话，基本上好像是。有这个任务解完之后的话，你就可以领到这个小王子的这个锦旗哦，完全没问题。然后今天的声音回复状况的话，应该还算是可以。目前来说，声音应该还算是蛮清晰的吧。虽然还是要用一点力气，但也没有关系哦。我们就来玩一下大逃亡走起，来看一下啊、哦。里面的话，基本上好像是他自己帮我们配的队伍啦哦。我们就来看一下究竟能不能打出我们的好成绩。那这次皇家训练师应该是那个啦，就是这个小王子的故事哦。快阻止那个小鬼，他拿着我的卷轴跑掉啦，没有问题。想太多了，这卷轴是我的。哦，他那边是教你怎么玩啦，各位，应该是这样。对，教你怎么玩，然后里面就直接走起，小王子。嘿，野猪骑士，帮我一下，我会给你报仇的哦。啊、哦，野猪骑士了帮，就要移到旁边去哦。Go go， 走起，没问题。哎，我其实我自己个人真的蛮喜欢这个小王子啊！你以为你跑得掉吗？他派骑士过来了啊、哦！看来要呼叫支援了，来吧，我们的这个超级护卫兵，没问题，砍砍，可以哦！你这次又惹到谁了？因为他每次都是出来帮忙解决问题的这个护卫，这个护卫其实看起来超像一个那个大朋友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完全不像是一个那个一般护卫的感觉。哦，完了！救命！要被打死了！啊，这边就是应该是自由发挥时间了啊、哦！自由发挥，来啦，各位！喷烂，喷烂，可以哦 ，nice！ 然后就给他走起，三二走起，来了！然后这边来一个小王子，走左边，走右边。哦，可以直接打掉了。所以他这个模式的话，算是帮你就是去熟悉这个小王子的这个部分啦，应该是 OK 的，就让你更熟悉这个角色。好，来，再来是王子的追求，各位来了。哇，那里面好像王子的追随者，他里面好像没有那个哎、欸，没有就是我们这边的这个小王子，所以他应该教你如何去打这个小王子哦。没有国王能告诉我怎么做，帮大家一个忙，赶快退休吧。好笑啊！你要尊敬长者，尤其那些会丢火球的这个长者。所以火球的话，基本上好像是还蛮好解他的哦，不错嘛，但没丢中，就差一点点。所以这边再一个那个野蛮人哦，所以火球大概的话就是可以只能打一点点的感觉。我需要皇室支援。哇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哇，这几只还是那个，又是新的一天，又要一次支援。那这边大概是教你如何去打这个角色吧，没关系，火球术开扁，然后开射一下，没问题哦。好，喷烂了，亡灵走起，他这边应该就不会再出一个小王子了吧？这样就没了吧？看起来是这个样子哎，所以这个小王子就哦有旁边又来了，没事没事，我们这边有这个超级骑士，可以啊，好，先打烂。反正这只英雄的话，其实我自己个人还算是蛮喜欢的，他就是可以派那个小王子出去啊，然后护卫这边可以帮挡，然后就可以就是发射出那个 X 弩的这种小威力，还算是蛮好的。目前来说最喜欢的一只那个皇室战争的英雄了、啊、哦，完全没问题。走起，然后这边的话呢，来个法师，轰烂轰烂，没问题。然后这边 ，Go Go 一波。一个火球术，这两个火球术，这没炸，好像没炸到，完了，哇，这只感觉也是蛮难解的，然后还要叫护卫了，这护卫是真的蛮狂的，很强力的这个护卫哦，那每次我们左右边都 OK， 直接把它炸掉，感觉要获胜。好像没那么简单耶，好险，就是我们这个的话好像是要把它全部打掉才可以就是赢的这样子。好，拍烂，
四倍火球，再炸一下。那这边三倍的箭雨，开刷。可以，没问题。然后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就是再七倍这个，那什么，七倍的这个，那什么超级骑士走起。我们先来这边用它好了，先砍烂它，别让它放护卫了，各位。然后走路攻城炸弹人，应该就完美无缺了哦，直接炸烂，直接带走。好吧，这三只的话应该是可以直接打烂这个塔的哦，再加上我们这边的亡灵红国王啵啵啵，哎，可以，这边又解完了。所以这算是一个比较偏向于就是让你如何去进攻小王子，还有让你就是如何去防守小王子的这样的一个局面的这个练习赛。然后这边的话应该就是自由发挥了哦，自由发挥时间来了，很快就能获得奖励咯，只要赢得这场战斗哦，没问题，来让我会会你啊，先来一个万箭齐发吧，再一个火球开炸了哦，炸烂。然后这边一个迷你小皮卡砍这个巨人，巨人好了啦，好了啦，巨人。然后这边我们放一个小王子，跟皮卡一起走。还有小火灵 ，Go Go Go！ 我、哦、这应该蛮爽的哦，弄烂了，弄烂了。然后护卫走起，直接砍烂，没问题 ，Nice。哦，喷烂喷烂，我现在是直接靠那个小王子跟那个在那边打就 OK 了。哦，可以射烂，这好像还蛮 OK 的啊、哦，请轻松松获胜，没有问题，谢谢大家。轻松索取哦，然后领取这个票券了啊、哦，酒馆时光皇室战旗，没问题。好，那目前来说的话，这些角色是直接送给你的哦，所以这个大家如果跟着平一样很喜欢我们这个小王子的话，是可以开始来玩他了。嗯，因为他这边是直接给的，真的还蛮爽的。因为如果要拿他的话，好像就要再更高阶一点点，而且他一开始就是11级。好，我们来玩一下，看一下状况如何好了。我之前是抽到那个骷髅的那个战士，但是我好像就也没有说用的那么习惯。我觉得目前来说还是这个。这个小王子最好玩了啊、哦！走起，小王子！滚烂！没问题，然后这边再下一个烈焰熔炉，开战！你看，这是真的很强，这是真的很强。哎哇，好像也没有，好像也没有，就是打得多好哎，我们啊，只能说他这个等级又太高了，各位，对，等级又太高了，没事没事，还是有机会的。啊，完了，哇，我那个破击炮没有先勾引到他 ，GG。而且放的位置不是很好啊，这个不是我想要的位置、啊，这位置没办法做太多的事情，各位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好，先来一个火木，小王子再走起。Bold and bashful。大皮卡。两只这样过去应该蛮猛的了吧？这不会很糟了吧？哇，好像还是蛮糟的。而且因为那个小王子的关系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那个，我们那边那个，那什么烈焰熔炉只能上到一个就是比较前面的一个位置，超麻烦的。啊，这次又是什么新的角色是不是啊？这我好像怎么没看过啊？这是全新的护卫是不是？完了，完全没看过哎、欸，好猛哦、喔！走起！
护卫过去了。啊，我这个迫击炮怎么都还没在干事情啊？是被那个什么，应该是被那个什么那个闪电法师被弄到了之类的。哇！啊，完了！哇，还是被摆了一道啊！但是我觉得小王子的话确实是呢还蛮好用的，而且这个官方居然直接送一只，我觉得真的还算是蛮爽的哦。所以到时候的话呢，应该会先来练一下他的等级，然后再看一下能不能就是打出更好的成绩。那大家有没有玩我们的小王子呢？也可以欢迎分享一下你们对他的一个配对咯。明天的话我们就来玩一个欢乐童，看一下是在玩什么东西啦。那今天就玩到这边啦，我是小王子，大家拜拜啦。